这就是日本核电站核泄漏的源头——核燃料棒，它内部蕴含的是铀二三五。别小看它，就这么一束，所释放的热量相当于二十多万升石油。用它发出来的电量，足够一个普通家庭使用一百年。那它是如何发电的？为什么现在工人把它抱着都没事？而日本福岛和废水又是怎么回事？看完这个视频，你就完全懂了。这些黑色的粉末就是提炼出来的铀二三五，然后由几吨重的压力工具把它压成柱状固体。 再由传送带把它送到烤炉中烘烤，这个过程称为烧结。烘烤后，固体会硬化结块，并会收缩，增加它的密度。然后外壳会包裹一层陶瓷材料，来提供物理保护，增加辐射屏蔽。这些烘烤好的颗粒柱会被机械臂装载到一个托盘上，并排列整齐成一串串，方便灌入这些燃料管内。这种装核燃料的管是由金属锆制作而成，锆具有高熔点、耐腐蚀和良好的导热性特点。 所以在核电站中被广泛制作成用来包裹核燃料的管。核燃料颗粒装入金属管的过程完全由机械完成。顺便说一下，核燃料包含铀二三五或二三八，还有不二三九等。不过出于经济角度考虑，大部分核电站用的都是铀二三五。装有核燃料的管会被运送到自动焊机这里，每一根燃料棒都会旋转焊接封口，然后再把它转移到一个固定的装置上。一束燃料棒总共三十七根，以直立的方式排列扎在一起。 最后在过秤，确保每一束油的含量是标准的。为什么工人敢如此接近它？因为这种核燃料棒在未送去反应堆裂变之前，它的放射性量非常低，加上它有金属或陶瓷包裹，也有一定的屏蔽放射效果。工人也是按安全流程操作，所以问题不大。打包处理好后，下一步就是直接送到核电站去发电。那核电站又是如何利用这些燃料棒发电的呢？这个就是你们经常听到的核反应堆容器。 这种一根根的圆柱管就是刚才送过来的核燃料棒，它将在这里产生核裂变，用来发电。为什么它不会像原子弹一样核裂变爆炸呢？原子弹的核燃料是以超临界的形式全部聚集在一起，以高密度的核燃料让裂变链反应迅速不受控制。而核电站的燃料棒设计成细长的结构，让彼此之间有足够的空隙来隔开核料之间中子相互的衰减，从而实现减缓裂变的速率。当然，最大的原因是核反应堆容器内除了核燃料棒外， 还放入有控制棒，它由硼格或土等材料制作而成。它最大的特点是具有高效吸收中子的截面，通过控制棒插入容器的深浅程度来吸收控制中子的数量，达到实现调节和链式反应的强度。核裂变原理在前面几个原子弹视频都有讲解，在这就不再详细重复。通俗点讲，就是核燃料裂变能产生大量的热能，然后通过在容器灌满水来浸泡核燃料棒，防止它高温爆炸。 再通过红色这两个增压器增加气压，把水沸点调高到三百多度，以避免它在容器内沸腾。容器内部的高温水又经管道被泵到蒸发器这里，再循环回去。到达蒸发器这里，它是通过封闭的散热管来降温，并没有和蒸发器内部的水有直接接触。因为蒸发器内部是标准大气压，所以水很容易被加热沸腾，产生的高压蒸汽经过导气管来到蒸汽涡轮机这里。这原理应该听得懂吧？ 就类似我们平时煮饭的高压锅，水开了会产生高压气体，就是利用高压气体这种动力来推动涡轮机旋转，然后旋转的涡轮机带动发电机旋转，从而产生电力。通过变电站和传输线把电输送出去，再回到蒸汽涡轮机这里，通过底下的引导管把释放过动能的蒸汽引流到冷凝器这里，高温蒸汽遇到冷凝器的冷管子，蒸汽又凝结成水，然后又经底下的管被泵回蒸发器循环。 冷凝器管道内的水会被输送到冷却塔中冷却。这下你们应该知道日本排放的核污染水是什么了吧？